粗蛋白质含量分别写于我们的方框的左上角和左下角，由两组饲料构成的配合饲料的粗蛋白的含量写于方框的中间，连接对角线，顺着对角线的方向，大数来减去小数，将我们的差数分别写在右上角和右下角，再计算两大类饲料在配合饲料中应该占的百分含量。第五步，我们分别计算出各饲料原料最终在全价配合饲料配方中所占的配比。以上是我们通过两个案例对手工对角线法计算配合饲料配方进行的讲解，希望大家认真理解，将此方法掌握到。这一讲我们就学到这里，谢谢大家。